我有女儿，所以我知道这个是奶头的意思。啊，你要讲奶嘴还是讲奶头？器官是一个器官，对，是奶。我看一下你的奶头。你的那个是物品吗？耶！欢迎四位来到我们汉尼班赏收的节目啦。今天的主题是物品。好，那我们先自我介绍一下，从阿拉斯这边。大家好，马刚果然故事阿拉斯马格基木木阿拉斯哥哥，大家好，我是阿拉斯。大家好，我的母语就是现在我讲的语言。大家好，我是娜娜大师。どうも漫才部門です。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一生懸命頑張っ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漫才少爷，お願いします。语义规则：答题节目组为本台口语团下假师，韩国本来宾同困难嘅用法同意思，演出题就得分。上来问你係基本啲嘅，客人係輕鬆咯。好，那今天我们学到的客语字，也可以教教大家这个字在你们原本的母语要怎么说，也可以跟大家分享喽。好，我们先来猜第一个字。手落仔，手落仔破音字，对对对，名词还是名词？名词物品。我们也知道的物品吗？对。iPhone mini， 而且是 mini 而已哦。对，你很小所以它是手落的。我其实一开始想说这个手机有关手落，所以要有绳子。对，我是哑铃，因为就是感觉做完之后的手就会这样子。很软，手软。对，手软，我的手就会这样，好累哦，手落仔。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提示物。我知道了。圣诞节。是物品啊。恭喜我们的阿拉斯跟娜娜。对。手落仔是束拉贝。束拉贝。手套的日文怎么说？手袋。手袋。手袋啊，手袋。好，那我们来猜第二个。等路，写看，他们不对会笑我们，没关系。那个火车的，平交道是就是公车站牌那种概念。哦，对，我也是站牌。绿灯，你也要有登录。蛮有道理。答案跟交通是完全没有关系。好，我们来看一下提示物。伴手礼吗？钱，这个是买欧米茄的时候也是需要钱。然后如果那个没有付钱就过去的话，等一下，这个是登录的意思。所以钱是很重要，世界上最重要的事。什么意思了？听不懂了。恭喜，只有3目上面答对。钱吗？不是没有答对，说你没有答对。等路。第3题也是物品哦。好。静止，手指的指。静止。这个我觉得比较简单了。我有女儿，所以我知道这个是奶头的意思。你要讲奶嘴还是讲奶头？奶头不是物品，所以奶头不是奶头是一个这个对，是奶头。我看一下你的奶头。你的那个是物品吗？夹子，因为他没有用手，他改成别的东西去弄这个东西，代替手。哎，你好厉害哦！就是戒指，对，就是这只手指已经是属于某些人的了，不能再碰了，不能再碰人家。好，我可以说这一题有人答对。那我们可以一样看一下我们的提示物。我跟你讲，不关于血肉模糊这件事，这个跟手有关。药的，因为它切断了，所以你有药吗？这样的，我看得出来，对。对啊，医生说你先吞几颗药吧。吞什么药？你把我缝起来吧你。我觉得你的应该是对的吧？好，我看你们要跟着我们一起错这样。OK。所以阿拉斯改了答案。阿拉斯要相信自己，答案就是戒指。都是你啦。对，是你呀。我要怎样？跟着我们一起错这样。金字。对，那我们第4题喽。 OK。茶菇嘛，茶包意思？茶包要把茶包起来，把茶叶都箍起来。晒那个茶叶的时候要先让。我是看着那个里面有茶叶的，对。竹笼的那一种。是。我们来看我们的提示物。
哎泡泡哎，而且这个是泡暗的，然后这个是直接拿的。什么提示？我觉得就是这样。喝茶的杯子，喝完之后要洗杯子。啊，我们恭喜娜娜大师跟三木莎。肥皂，它其实是因为早期我们是用那个茶籽去压制而成的一个圆块状的肥皂，对，茶壶。茶壶。那我们来公布一下今天的客语半生熟的客语王是娜娜大师。洗完手记得要用茶壶哦，要保护我们自己的健康，要健康，所以要洗干净哦。很多台湾人问我日本人喜欢的台湾的电路是什么？我觉得日本人都不太喜欢。拽什么？拽什么？